好的，各位亲爱的小弟老铁们，各来聊。那今天这集是回答这个小老弟的问题哈。那上一集我们有讲说这个国外的这个很便宜的，不知道是真的还是仿的这个 Catalyst 的这个保护壳，跟原厂的在台湾买的正版的这个保护壳差价非常高以外，就是小老弟最多的问题就是他说这个内部的构造会不会不一样，还有就是这个防摔的能力会不会影响啊？他说仿的会不会比较烂啊，或者一些什么？好，那今天这集就来回复你们。那首先我来跟你们讲，就是说我上一个影片已经讲过，我认为他做到完全一模一样啊。所以我现在真的你叫我说这个是仿冒的壳，我自己讲我都不相信了。我给你们看一下细节哦。这个因为正版的它是透明的，所以它里面会有这种磕痕哦。你们看到这很像蜂巢的这种磕痕，那因为它是透明的，所以你看出来它的这个外观会有这样子，好像有东西啊。这个是因为它是透明的啊，所以不代表说它两个这个是不一样，这是完全一样的，只是说它是黑的，所以它看起来其实黑色的是比较美观，它不会看到透进去里面的这种就是像蜂巢的这种设计啊。哦，它里面是这种蜂巢设计，然后它的转角的话是有这个有吊饰孔嘛，因为它有挖洞，所以你从这边看下去它有挖洞，所以你会看到它角落会有四个这个好像挖洞的这个透明的痕迹。可是这个不是特殊的防摔材质哦，这个只是它挖洞你看过去通透的感觉。所以这一个原厂的这个 Catalyst 的这个正牌的壳，其实它整个壳就是塑胶跟一个硬的磨砂的背板的材质啊，所以这个就是塑胶啊，这个你没有办法有什么特殊的设计啊。哦，比如说你买仿冒的鞋子有什么气囊啊，哦，什么 Nike 的那个气囊，可能气囊做不出来，可能外观都一样，气囊会影响它的防摔能力。可是今天这种壳它整个都是塑胶的，它这个就没有特殊的设计啊。所以今天假设这个壳做到一模一样，那它就所有的功能就是一样啊，所以这两个壳的防摔能力会是一模一样的啊。好，那我给你看这个保护壳哦，你去看哦，它这个磕痕什么，这个跟我之前开箱的，我会把我之前原厂的那个开箱的哦，有小老弟借我开箱的拿给你们看哦，它做的是一模一样的哦，这做工都非常好哦，包含你看这个按键哦，看这个按键的磕痕哦，还有这个螺旋的这个东西哦，这个完全是一模一样哦，拿着给你们看。你们看下面这个哦，跟上面这个，它是完全一模一样的。哇，这样不知道能不能比得出来，完全是一模一样，完全是一样啊。所以我现在跟你讲说，这两个壳我就跟你说完全一模一样啊。所以这就会产生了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那如果一模一样，那这个保护壳它今天卖200块，它还送萤幕的保护贴，还送镜头贴，那它这个壳成本不就还低于200？所以这个才是我在说 Catalyst 就完蛋了啊！就是这个卖在台湾我们卖2000多块啊，这个卖200块还送那么多东西，然后它是完全一模一样的哦，包含这个上面的材质的这个摩擦的完全是一模一样。所以我跟你说，我看到这壳，它跟我上次开箱那黑的是完全是一样的啊。所以我说这个就是一模一样的壳啊，它是完全一模一样的。所以你要跟你们讲说这个是仿冒的，我觉得它也不是仿冒的，我反而认为它是正的正牌的。然后黑色的版本，我去看之前的影片，黑色的孔的确比较大，所以它这个也不是仿冒的比较大，应该是黑色的型号就是本来就比较大，白的比较小。然后前面的你看这个什么啊，前导的，它这就是一样的啊，它完全一模一样哦。你看这边有一块，这边有一块，这都一模一样啊。我现在用很近给各位看哦，所以这两个壳，然后这个壳是因为我现在没有小老弟那一个黑色的，小老弟是有一个小老弟借我一个，这个是他买也是买2000多块的借我开箱。那我现在这200块我没有，因为我现在那壳还他，我没有办法比哦，所以我跟原厂的。哦，就是正版的去比的话，这两壳就是一模一样，所以你要说有什么防摔不一样吗？它这个就是塑胶啊，它就完全做一模一样，而且我还认为说这个有可能，它也许它是正版的，它如果是正版的，
那你那就不用讲。好，即使它是法帽的，它做成这样子，所有的材质、所有的细节都是一样的，包含这个什么静音旋钮，那这个都完全一模一样啊，所以一模一样啊。这个功能，看这功能都，这壳就是一模一样，所以我上个影片一直强调一模一样哦。那有的小老弟还在很有疑问说，会不会里面有什么差异？那因为像我们对于这个手机壳有研究的话，我们都会看得很仔细。所以我说，如果今天我拍这个影片，我说我分辨不出来，那这壳就是根本就是，这完全就是一样的，包含这个材质哦，它的材质全部都是一模一样哦，摸起来超级好的，包含这个镜框哦，这都是完全是，哦，我自己是讲最多次的一模一样啊，看啊。啊，所以我上一个影片我才说，就 Catalyst 完蛋了。那现在还有一个品牌，我看到它的商场卖最多的是卖 UAG 的啊。所以如果很多人都说 UAG 的品质或价格太过于高，那人家那个商场卖的 UAG 都一两百块，而且我看它的形式是都最新款的。那真的这些厂商就是会有危险哦。可是我看人家的下面一大堆人在买，人家都是。那你们自己去找啦，我就不会泼什么在哪边购买的，我还是希望支持正版啦。但是我现在有一个就是跟各位反思说，那这种壳一个壳，它的价差是非常非常的大。但是如果以这种保护壳，手机的保护壳它里面没有特殊的设计，就是大概就是都是这种塑料，它防护力是你应该不用担心，它做到一模一样的，就不会像其他的你们说那个皮包或鞋子什么奢侈品的会有不一样的地方，它这完全就一模一样了。所以我才说这个就很恐怖啊。那如果你今天我们闲有一些手机壳，比如说很多人就会说 UAG 又贵，然后有一些材质或一些做工他们认为不那么好，那我认为如果你有这种想法的人，可能很多人就会都是买仿的，他仿出来也是一模一样 啊。所以这就是恐怖的地方，是说那现在就要去反思一个问题，说那到底是要买正的跟仿的。那现在如果比如说商家是卖正品的，可能多的就是你今天如果遇到问题，你就要去，你可能就是要去赌注啦。比如说你花200块，你不一定是买到像我这么好的品质的，假设你真的是买到很烂的，它就不能退换货。那如果是你是买正品正常的，可能就是有售后的服务跟一些保护跟所有一些材质，你就比较不会那么有疑虑嘛，对啊。但是有时候其实正牌的它有的也不会让你换啊，所以遇到一些问题也是很麻烦。所以就是看你要不要去赌说我买便宜货，我去买便宜货，反正这只是一个保护。那我先这一集还是跟各位说，我说我很害怕跟吓到的地方是，这壳做出来是一模一样的啦，这两个壳是一模一样的，所以这才是我比较吓到的地方啊。所以这一集就是在快速跟各位就是说，这两个壳我再讲一遍，它是完全一样的，但是价差是差十倍的。然后我已经用了一个晚上了，我发现没有任何问题，再给你们看细节，这个细节我不知道这样看不看得清楚。这个全部就是跟我之前开箱的一模一样啊，你去看我之前开箱的。然后我这个是里面比较脏啊，你要去把它清洁一下啊，把它清洁一下。这个做工跟这个细节啊，这个衔接啊，这个就是 正牌的做，就是你拿到这个壳，我今天没有跟你讲，你就是它就是跟正牌的一模一样啊。可是你现在又反而会反思一个问题，所以到底哪一个是真的？也许这个也是真的，只是说它的中间是不是经过了一些什么的问题。然后我要去找说它有没有瑕疵，会不会这个壳是瑕疵的壳？可是你发现这壳没有任何瑕疵啊，这壳非常好啊。好，然后那种卖家的那种评价也都是非常好。然后这个你要想哦，你这个壳200块，它又送一个钢化膜、一个保护贴、一个镜头贴，这两个东西。随便卖要不要两个加起来要不要100块？好了，算50块就好了。那如果我从那边寄过来，从大陆寄过来，运费运输不用再扣掉50-60块嘛？那这可不就只剩10块钱？那我们一般台湾你买了可一个要2000多块啊，所以就是我说反思在这边了。那所以今天这一集就是说我只是随便在那个好了，这种壳在虾皮很多啊，你们去虾皮去看的，就是。我只是觉得说，怎么现在的就是你其实会去思考的问题，不是说真假了，而是说为什么一个手机壳的价差可以那么高，品质却一样，而且人家还可以送更多东西。那如果这种价差那么高的店家或一些什么，
他的服务或一些什么，他是不是赚取了比较多钱，他的服务或一些什么是不是就要更好，当然就是要去思考这种东西啊，或者就是说他到底又给了我们花那么多钱的人有什么样的服务，对啊，所以就是这一集是这样。那我再重申一遍，这两个可是一模一样的哦，一模一样的。好，那今天这一集就到这了哦，希望对你们很有帮助。